孩子生病了，妈妈说过几天就会好。孩子被欺负，妈妈说别理他们。孩子没吃饱，妈妈说面包会有的。如果孩子哭了，妈妈还会说我现在的辛苦还不都是为你的明天。反正孩子的需求与妈妈无关，于是给孩子画了一个个未来的大饼。这就是凡事不要总看负面，要多看好的方面。